图形的隐喻，所谓的喻是指用本质不同却又有相似点的事物表征另一事物的信息。隐喻是通过事物之间相似性的原则，从某种意义出发，带有一定主观色彩的比喻。隐喻是一个由此及彼的表现方法，是从一个事物推想到另一个事物的心理过程，通过对相似外形所表现的属性的理解，将它们与其他类似的属性形象进行联系，并借助这一联系，使人能够直接感受所表达的意义。从符号角度看，隐喻具有虚拟性，它通过选择或替代某一信息的组成部分，用符号的表征把信息和代码相结合，从而使两个信息之间相互关联，使不同的观念形成新的解释。这一部分的课堂练习已经从直白的图形表达推进到一组抽象、对立概念的具象表达，在思维模式上渐渐从点对点的单线作业延展到点对面的多线模式，开始多角度、多领域的思维拓展训练。